您是什么厂呢？工具厂。工具厂。都没用的。具体做什么呢？做老虎斑头什么？老虎钳子。钳子啊什么做的？老虎钳子。工具。4000多块钱。45万。你停下来的话是50岁。你要再去做到那个做这个小区保安，再做10年。那么就有再给你1000多。然后退休能拿。你要是不做的话，身体不好，那就没有了。好了，算了。那您现在有没有做1个月？现在别做了，现在还做的干嘛？现在我已经60几了。当初就是您当时退休之后买断之后没有去做吗？做了。那做了，您现在应该不止这个4000多呀。这是我肯定呀，这是我做出来的呀。有的是你做出来的。对了，我要是不做呢？你做嘛，现在还只有5000多呀，还只有5000多。我做了10年呢，那个也只有5000多。 5000多。假如您现在是多少呢？哎呀，我工资还低了，我只有45万。你我77了。77岁了。我是房车局的。那你俩不是一个单位吧？我们都不是，那怎么回事呢？我们家在住了差不多。家在附近的。上海不是像外地，是一个厂，一个圈子。厂子多。多就分开的，单位多。这里多分开的。再多一个单位，我只有45万。4500。我2002年一前头就退休了。退休早。我退休20几年了。20几年了。 20几年了。他70几岁了呀。那您如果晚退几年的话，不可以晚退，什么不能退？他门就关掉。那您当初是做什么的？做什么工作的？我当时搞那个汽修的。汽修。搞汽修。汽修。搞汽修。汽修。我是纺织机械厂。纺织机械厂。纺织机械厂，纺织局我就机械。纺织机械厂。您是机械工人。纺织工人最苦了。你看来他现在好。我他晓得。他身体老好了呀。 7、8年之前，那时候他什么情况？我08年差点死掉了。怎么了？08年差点死掉了。哎呦，生毛病了。一个人都有一个转折点，就是在60几岁到70岁，70岁出头，就在这个级别里面。生毛病了，60岁生毛病了。你度过了这个灾难，度过这个灾难没关系，就好了。慢慢的，不是好了。看来有多少钱还对吧？还是身体健康最重要。刚才身体健康每个人都要身体健康啊。是的。对，身体健康是最好。是的。刚才个样子讲，钞票多没啥用啊，只要身体健康。对，钞票多对，也要受罪。我差点那个08年他知道的，我差点死掉。万幸哈。生了1年半毛病。祝你老身体健康啊！祝你老身体健康。谢谢，你太好了。没有。没有办法。我08年差点死掉。